文艺复兴到底是什么样的花？那其实是一个比较更野生的、更自然的花，就是。然后从那边又开始从波波那个波西切利的绘画里面看它的花草，然后在中国我做了这个烟花的设计和 idea， 那回来献给这个城市，在这边天空画画，给米康奇罗大卫看，给创造了文艺复兴的这一个城市，献给他们。